甜点也要吃薯菜才有甜点啊。要喝什么汤？来一个。啊，你要喝什么汤？饭不吃牛肉饭。啊，牛肉饭。啊，我吃啊。我要吃意大利。哎，你那个什么，你要吃什么甜点？选六个呢，你们可以选三个甜点，三杯饮料。我要吃。好了，我要提拉米苏。你一个，他一个啊。那我一份，他一份。总共有六个啊，三杯饮料，三个小姐。可以点的，对，我们三个啊，两份呢，没有，他可以六选。我最喜欢你的这个了。哎呀，很烫，你又没帮我加。好了，好，一个就好了。等一下，一次用那么多个，要切小块。你怎么知道是尤加利是不是？